嘿，大家好，这是 Phoenix， 欢迎来 Armored Core 6的游戏开荒视频。我们上一期呢，应该是解锁了一个感觉上这应该算是主线的重要任务，提到了越墙。之前剧情总之是说了很多这个相关的东西，其他的呢，解锁了个训练。逆向关节是什么东西？总之呢，游戏比较新，这些训练东西呢，我们是优先先看一眼。左右手双枪，一对多。这个就是你的配装的一个东西，并没有给我感觉，我以为是会有一个什么加成呢，但这个实际上就是你的，就相当于是更加像射击游戏了，倒是。这个火箭筒可以放吗？对，我好像还不是，这是火箭筒，还有个大炮，火。装填了 QB， 装填时间较短的推进器是什么意思？这就是你的，这就是回避吧。长按上升，使用推进。装备着重近距离作战，使用左肩武器。这硬质有点大。没明白这个战术有什么？火！我这个火箭炮，这火箭炮离得太近，就完全打不到人。像这个离这么近就打不到人了。这个教学，说实话没感觉出来学到了太多的新的东西。推进器，好吧。发动机，我猜它可能就是告诉你你的
这边叫什么机体是有这种类似于是敏捷型的，刚才那个东西它的那个迅速的闪避我觉得是不错。等于是推进力更高，上升推进力低了，推进力上升了，推进速度上升了。怎么看来的？是这么着。开始动作，不太明白。这个就是你移动的速度更快。这个就是一个轻型的，这个速度更快是吧？这是近距离很高，但是远距离特低。就等于是之前我的这个导弹全都我离近了打不到，这是远距离辅助特低的一个原因。这个辅助是怎么弄啊？在130内进行瞄准，这个瞄准是一个什么是瞄准？就是我的类似于这个锁定自动锁到敌人吗？还是说锁到敌人后我就是开火的时候更容易命中？感觉这个游戏的锁定是自动的。五，我有点我不清楚这个五到时候会是一个什么效果。重量更重了，但是输出什么都高了，这应该是一个升级。两个火箭炮，其他的没有变。还有一个训练，这是个什么？逆向关节。什么叫逆向关节？不消耗，跳往高处。哦，逆向关节型的足部，这是一个更敏捷的一个东西。刚才那个回避敏捷，这个是跳跃敏捷，是吧？哦，这个。范围攻击，上空，什么呀？跳起来，我都不清楚这个是什么武器。打到好，这个上弹呢还。实弹爆炸，然后我猜第三个是能量。这个武器什么的你告诉我就完了，然后他就老告诉我什么 R2L2 这个我没明白。武器过热，
这个就是这个护甲是可以看这样是不好使，那种直接就爆了。攻击会因为跳弹，哦，这就之前我打过的这个像坦克一样的这个敌人，缩短攻击距离或用爆炸武器。这个跳弹就是这样了，但这个你像这个东西，它这个我。还是不明白，这个敌人就感觉上你攻击躲不开似的。雷射手枪，转换成点发。我猜这个雷射武器好像就是攻击力高，但是它的冲击力低，真的是都是类似于是一个能量型的武器。这个是相当于是一个实弹武器，那这也是实弹武器。散弹枪，哇，这个箭的攻击是多少？900多，天哪。我还说左手弄个散弹枪，但是900多个攻击力，这个是500多。手枪，这个手枪是冲击力更高，这个怎么跟这个火箭炮跟？那个剑的攻击力差不多了。雷射，就是攻击力高但冲击力低。电浆，攻击力什么的都不错。雷射手枪就算了，有什么没用的东西可以卖掉吗？为什么这个东西倒便宜？这个不是机动性好很多吗？反正是可以再买，就是我的钱是它是100%返还的。哎，这东西这么贵，左手就拿个火箭炮。右肩武器，
垂直飞弹八个，但是重好多。电浆飞弹飞弹电浆试一下这个飞弹，飞弹也试一试。腿好像是变多了，哪个是新的腿？这个是重量高，但是机动性差一点。这些都是没有新的。测试，这个是没有什么变化，上一下弹。就是这个上弹，我要先摁三角再上，是吗？它的这个硬直的回避怎么这么快？还有一个吧。就是这个这个不好打到，这个好打到，可能哪个不好打到？为什么打到天上去了？
不明白，这个是先结束一下。总之就是新玩具太多，都不清楚是什么。我刚才打的是这个东西，电浆，好像是可以播放影片。这是个什么东西呢？序列。刚才为什么我打就感觉好像是这个攻击没有瞄到敌人？是因为我这个什么瞄准设备安了个近战的一个原因吗？远距离只有5，我觉得还是换回来吧。然后这个东西的锁定好像就是敌人如果机动性太高，好像也不是特别好打到似的。这个东西好像是，这个适合用来积累对手的 ACS 负荷，用上空引爆。这个就感觉像一个很大的一个 AOE 似的，不管怎么着，好像都能打到敌人。飞弹，不对，这是新的吧？但这个冲击力好像也很高，这是89，有8个，这个是72，有4个。这个电浆枪不太清楚，可能就是打普通的，类似于是打 PVP 战不太好使。还有什么能买的？啊，有个散弹枪，镭射步枪，火箭炮呢？我怎么觉得这个东西好使？弄个火箭弹，哎，这个就我主武器是火箭弹。就等于负，我现在是什么？主武器是就等于实际上最这个应该跟这刀差不多吧？这跟刀差不多，那是可以是火箭炮，可能稍微有点这个承载好像是有点上限了，快，那应该没有太大问题吧？然后我的飞弹应该是都买过了。好像是有飞弹跟，我猜这个是写的是限制回避方向，这个应该是 PVP 用的。镭射加农炮，充能这么慢？其实我觉得这两个肩膀，一个能量的武器，一个是导弹武器，可能稍微均衡一点。然后我的一个火箭炮，一个远距离的步枪，可能也还行。看一看吧。这边反正游戏太新，很多东西都不太清楚，什么东西都想试一试。Vesper Second Squad. I will chair the briefing for this mission. This is an operation of my own design. Consider it a privilege to be called to participate. You will be attacking the Wall, a key trading outpost fortified by the Rubicon Liberation Front. The rabble have formed a defensive line comprised of artillery and MT squads.
Break through the line, then make your way to the top of the wall. There you shall find the Juggernaut, a mobile heavy artillery platform. Destroy it. 我猜那个是一个 boss。We will also be participating in this mission, infiltrating through a separate route. However, be aware that Balaam has also taken a crack at the wall, only for their vainglorious hopes to be dashed. Do try not to die like a dog out there.嗯，中途会有友军会合是吧？ Your objective is to take the Liberation Front Fortress, the wall. Show them you're worth the credits, 621. Main system, activating combat mode.Commence mission. We'll start by clearing the way for Artemis. Take out the Gatling cannon. 这是我的，我的，这是我们自己人吗？我天哪，什么东西啊？Keep an eye out for cover. You'll never climb the wall, Corporation Dog. Coral, abide with Rubicon. 这打什么？已经这样了。Two repair kits remaining.什么东西在打我？哦，闪避！我天！所以那个天，能重来吗？这是我，这是一个。我可能就是不能像之前那样直接是冲过去打，我是需要找个据点，一点一点的慢慢把敌人磨死。还是被打到了，那东西。这个就这我射程不够，这个有点又是一个新的机制，感觉上。就感觉这不是在，就是不是在这个打军事，而是在欺负 AI。还有什么？还有人吗？这个里边是一个很好的掩体，我现在要打什么？我的目标就是在那边，我已经回避了。
这个就相当于是我要这么打，不够啊，射程不够，冲啊！这个刚才这个人那个机枪攻击就是完全躲不开，之前好像打的任何人的这个有机枪的东西我都是躲不开，已经没有那个也没有血了。我老是听那些嘟嘟嘟的声音，是敌人把我锁定了还是个什么？之前好像有那个类似于是大 boss 一样的人，他是好像是像这应该是我被锁定了让我回避的一个攻击。我接下来呢，其实有时候我感觉就直接朝敌人冲过去也不是说特别鲁莽的一个行为，因为你是可以突刺的时候这个回避感觉还是蛮快的。这个是要摁三角。就是只要打 boss 战，直接是没有血的情况下，这是个房子吗？Supply， 就还好是类似于是给了一个存档点儿，这是只补充。哦，连血给补充了，不错，就是弹药跟血，可以。You must be Raven, one of the infamous handler Walter's hounds.这就是有一个类似于是 NPC 召唤的 BOSS 战。我天哪！
对。他是在打我吗？还是有电脑在？现在是在帮忙？我的这个攻击，像我这个导弹就是明显 miss 好严重。加个血，他打了个什么东西，什么都看不见了，环境污染。现在至少是知道，就是自己的一个输出，就是什么那个槽火箭好了，我就可以看见。然后右手的这个东西跟左炮的这个充能有时候不太好，容易看见。然后敌人的攻击我有时候不太容易看到。我经常打着打着，突然是有警报嘟嘟嘟响，我是不太清楚是什么，这是什么原因在响，我只知道在响。很多他的一些攻击什么的，我感觉上应该是能通过一些音效提示是能更好的判断出来。我基本都是看见好像有一些导弹过来了，我在闪，好像有些攻击就已经躲不开了。他好像有些类似于是火炮的攻击啊，会 AOE 的爆炸，那个攻击好像是中了几个。We're war buddies now. I think I should tell you something.During Operation Wall Climber, Archibus was planning to sacrifice you. The plan was to use independent mercenaries to clear the way so that the Vespers could step in and take over. But instead, you took the wall. The higher-ups are going to remember you now, that's for sure. As will I.又有训练。零件。还有任务吗？两个任务。回收战斗记录，这个怎么只有这么便宜？先看看训练吧。四足战车，这是什么东西？哦，是你自己四个脚。哦，悬浮模式，迅捷推进。
这个东西我觉得很好使啊，好像还很好飞，但就是有点。哦，它是不是就是移动性能有点会弱一点？射击。蓄力，火，我大概明白了，就之前的那个攻击好像是这个蓄力，你蓄满之后呢是，就是你可以移动，但是你一旦射的时候，你的人物是停的了，现在是不用了。就实际上相当于是，如果你火力够去压制敌人，应该是感觉应该是没有太大问题。但是我天，那这个我没有耐力怎么办？敌方的导弹。这个速度好慢啊，射击弹到脚容易穿透是什么一个意思？这个就相当是一个更加注重飞行的一个东西。就可以这样打。就等于这个比我之前想象的这个速度要慢好多。礼物弹发射器是我的那个左手的那个武器。等于之前是火箭炮895980，哇1000多，但是弹容量少很多。这个东西我觉得可以卖了。这个是类似于是有后坐力的那种武器，这怎么看有后坐力呢？就是我现在好像鼠标也调不出来，我这个。这个东西1450上边有一个好像是类似于是弹头的一个图标，还有一个枪的图标，还有一个感觉像是上弹一样的图标。像这个是什么？这个第一个是肉搏武器，这是类似于是能量武器，电浆。这个图标是在哪儿看呢？切换显示，哇，这么多。这个就更，残留冲击。过一段时间后逐渐恢复，
攻击时产生的热能，我想看的是这个吧，就是这个东西多，连射性能 0.7， 这个些都是没法连射的，但要单价，装弹时间好久，有效射程还短，我猜这个可能就是打那种超级硬的大 boss 类型的敌人，可能这个东西好使一点，可能这个火箭炮可能是更均衡一些。直击补正是什么？哦，就是敌人失衡的时候的一个伤害倍率，这是230%的意思吗？这又是什么东西？护盾装甲，这是180，这现在是敌人硬直后直接上去砍，应该是伤害很高的那种。这个东西就，这是什么？这是这个东西，还给了什么？好像只给了一个这个。我觉得就这样吧，商店的话这可以卖了，这个也可以卖，榴弹发射器可以放主手，这是个什么东西？脉冲枪，为什么攻击力这么低？这个冲锋枪，PA 干扰，削盾527，这个有干扰吗？是脉冲的东西是有，像是克盾这个东西，有效射程250，射击反作用力，这是你的后坐力，一秒内能开20发，雷射，这是一个新的肉搏武器，1600-1100，哇，其实散弹枪好像也没怎么用过，这个是90K， 这个是21，肩膀又多了一个诱导飞弹，调整为低速长时间追击，有效射程1000，就是攻击力低了一些，这什么东西？脉冲护盾，脉冲圆盾，手机防御，诱导飞弹，电浆飞弹，
我现在感觉上肩上的武器可能就是飞弹，应该照操作起来应该会更好使一些。啊，这个四足的东西出来了，等于是速度从347一下降到了298，就是我之前就感觉为什么这么慢的一个原因。推进器这个好像很贵，上升推进力。这是个什么？平衡性。减少飞弹锁定时间，我感觉飞弹是自动锁定的吧。哦，就等于是你平常看的话只是这个一些辅助性能，但是你打开这个详细东西之后还会有这么些东西。150，这个锁定是什么？诱导弹完成锁定时间的补正，时间越短，多重。我感觉战斗时候好像基本上都是在锁着的。这个中距离如果有80，我感觉挺好使，可以买一个。然后又发动机了，超出载重，这个为什么这么贵？重视容量及输出，就是载重超了的话，我需要换腿，是这个东西。小腿脚轻的重心平衡。我觉得应该是还有一个训练吧，这个战车四足，我觉得先把这些练一练。这个游戏就怎么说呢，由于是我第一次接触，它真的就是新的东西太多，什么都要到研究半天。不需要预备动作就能用重型武器，重型武器还有预备动作吗？这就相当于是一个只能在地上开但是没法飞的一个东西了。这能飞吗？能飞，就是有点有点奇怪的飞。我是在加速吧，就能这样。然后这是这什么大炮甩尾，迅捷推进后迅捷推进后，我得先锁上敌人再说。先我先把一个敌人打走。怎么着？还是没明白。这个推进我应该有在推吧，迅捷推，这俩人都已经分开了。
那这个为什么要锁那个人？这死了吗？死了。然后现在我看一下是怎么着，推进后。怎么甩啊？加个血，这倒是好紧打啊。没明白，这我直接弄成这个了。推进后，我现在这个我加速移动是开了，推进然后反方向，这算甩尾吗？就感觉上就没事，就摁一下就完了。垂直飞弹，又追加项目。这个东西我就别出任务了，全是项目。这又是干嘛的？能力高的组装是什么意思？它是有盾，这等于是它破防之后的伤害，主要其实都是这么来的。这盾呢？盾了，怎么这么点一个人？
但是敏捷的敌人好像我也不太清楚什么好打。这敌人好小啊。什么东西 ？Clear training， 好吧，就等于是我现在教学是刚玩完是吗 ？Congratulations on your certification. You have proven your skills by completing the entire combat training regimen. Registration number RB23, call sign Raven. All mind anticipates excellent performance.认证完了呢，这个给我们什么徽章，感觉没什么用，给了个什么都忘了，火箭炮，电浆，有效射程这个这么高啊，给了个这个垂直飞弹，就等于这个飞弹只能按到这个肩上。这个敌人如果在移动呢，这个追踪性能怎么样？有效射程1000，诱导性能是什么？就是敌人这个如果越高，是敌人跑动的时候更容易击中。480，480，只有180。这个呢，诱导180。这俩都是垂直飞弹，这是飞弹，这是8连发的，这是个4连发的。就是这个更重，这个现在是一个轻的版本。这是什么？这个好像是我买的。训练完了，然后是有任务。天哪，就一直在看这些东西。机枪，我刚才是什么东西？雷射刃，垂直，这是4发的垂直飞弹，诱导飞弹。觉得我买个这个的，超出上限，这个能在零件商店我买了就直接装备吗？发动机。这是什么？这输出高，这个是更重，这个为什么这么贵？这个重，输出高，但是这个什么补充性能，切换显示，这都是什么东西？我猜这是你的能量总量，回复速度，完全消耗的恢复速度，恢复时补充，什么意思？射击，那就等于是你有一些能量武器，还是跟它的攻击力还跟这个发动机相关。
无法反映在近身武器或电浆飞弹有独立输出系统的武器，什么东西？就是它适用性更高，但实际上感觉好像也没什么用。EN 射击武器适用性，这个10000多重量，我就买个这个吧先。这个是什么飞弹？感觉没有什么太大用。我现在的东西怎么弄呢？我现在的是什么？上升推进力。这个是什么 ？QB 推进力，迅捷推进，迅捷推进 ，Quick Boost 吗？还是什么东西？他就告诉你是迅捷推进就完了，为什么还要这么？有的东西有翻译，有的东西没翻译，这个就弄起来就好奇怪。很多东西我就看完都不太明白他在指的是什么。持续时间好，这个我猜这个是，就是你回避的那个动作，突击推进 ，assault boost， 这个应该是你摁住，应该是 L3 的那个超高速的那个东西，我大概是明白了，等于这个高速的要快，消耗，这个、应该是越低越好 ，QB 的消耗，装填时间。推进力是开始动作，喷射时间是移动距离，消耗。等于这个推进器其实对你的机动性还是蛮有，不是，可能是对回避力更好。这个现在是慢一点，这个贵为什么它的推进力什么的喷射时间都低呢？哦，这个是相当于是这边的这个高速的这个更好，这个是相当于是非高速的时候更好。装填保证重量又是个什么东西？越大就算是重型机体性能也不会降低，我就买个这个玩意儿，然后好像钱好像还暂时够。嗯，我先装备一下。武器应该没什么变的吧？其实这个电浆乱七八糟的东西，这是我要买的吗？我是哪个？这个来这两个地方来回换，我觉得就非常的难受。我是哪个间我需要换来的？我是左间的电浆要换了，右间我是安的是垂直飞弹，是没有关系的。那回来，左间换是吧？左间我就换个飞弹好了，换个诱导飞弹。压迫感。这感觉好像就是一个 PVP 用的一个东西，爆炸范围，哦，这个东西有爆炸范围，我猜可能就是 PVP 的式的东西。你即使是打不到它，有爆炸的话，是就直接把敌人能给炸血。然后我看一下右肩的话，我现在是一个垂直的飞弹吗？这个8连发的垂直飞弹，好像还有什么诱导飞弹。
四连发，好吧。右肩，嗯，左肩，我要买右肩的东西，左肩的卖掉。这个我不太清楚，我弄错了还是怎么着？就感觉这个来回弄来弄去的，右肩的卖掉是吧？然后在这个页面呢，你还看不见就是你已经有的那些卖不出去的武器，垂直诱导，这个诱导是我要的，然后右肩我买一个是吗？右肩我现在那边是诱导，然后这个我买一个垂直的，好，再回去右肩，所以这个东西就我能给它隐藏嘛，就感觉游戏自带这个东西好好难受。火箭炮还行，我的这个排序感觉也没什么用，这个肩好了，然后腿换了，这个是我要换的吗？我想换的是哪个？初期顺序，我就排成获得顺序呢。这是我要的那个。推进力，推进时间，是80的这个，这个发电机，这个都是红的，这个好像厉害一点。哪个厉害一点？2900、2500、2200，这个厉害一点。这就是我现在推进速度降到了267，是吧？火箭炮。雷射步枪，测试，我有在攻击吗？我有在攻击吗？就是我这边一嘟嘟叫是叫闪避的意思。火箭炮我感觉可能是打这种小型敌人不太有用。这诱导飞弹是诱导飞弹，好像打到了。那诱导飞弹是完全一个就是 PAP 用的一个东西，这怎么？这个东西为什么没有打到？
remaining. ]大概知道了。诱导飞弹我觉得可能效果一般，我还要先给他，这是右键呀还是左键呀，先给他拆了。然后所以为什么右键在左边，然后左键在右边，这两个东西就我给你卖了。然后是左肩是吧，左肩我在看还有什么新的玩具吗，电浆飞弹，这是我之前用的那个东西，垂直飞弹，输出不足了，然后更重还更慢了，护盾，两个护盾，我觉得就都给它弄成这个垂直飞弹好了，可以。就感觉现在我的左手武器可以换一换，感觉好像已经用了好久了。好像是右手武器吧，应该是。因为右左手是反过来的，有什么呢？这个是新的，能量不足，手枪，这手枪好像挺轻，所以它的推进速度变高了。不对，我要换的是右手武器还是左手武器？右手武器吧。269、268、269。这边的这个负荷是什么？就是负荷。反正这是一个新的东西，我给他告诉说什么超了，超了吗？没超吧？其实我就不卖了，感觉上我现在就是我钱是多，之前我是一直在卖东西，是我觉得钱不够，那我感觉上钱够了。我就这么一个样子，这边也是花了好久，是基本是在一直在整备什么的，但是毕竟是一个新的游戏，它一下给了我两个新的机体，还有一堆奇奇怪怪的新的武器装备什么的，都要试一试。估计这期就先落这了，下期的话把这个任务做一做。总之是这么一个样子，这期呢也是相当喜欢，我们下期见。